你喝水会觉得没足没味不？不像茶、咖啡、手摇饮那么好喝的不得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水啊，对我们男生来说啊，它帮助有多大？看到漂亮的女生，我们就会说追波牛哦，或者呢，像你跟你老婆啊这样讲追波哟。他高兴的不得了，他都不会跟你 get 晒命啊，每天过得很 happy。你看水对我们来说，嘿，多重要！胡乃文开讲喽，我是你的老朋友胡医师。多喝水不一定好，水喝的适量才好。有一个网友，他每天狂灌4000cc 的水，一早醒来，上午、中午、晚上还有睡前都喝800cc，结果呢，水喝过多了就开始头晕呕吐，你知道吗？这样子的状况就是生理学上叫做水中毒了。所以喝水要小心哦。中医有个名词叫做补水，这个补水呢，不是叫你喝水，是指补水，也就是补肾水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这细胞啊，当这个细胞里头不够水了的时候，细胞就会枯掉，就会开始萎缩掉。这是事实，就是如此。因为我们的细胞里头含的水的量大约是70% 到75%。那补水呢，就是补这个细胞里头的水，真正让细胞喝到水。身体缺水的人不一定是水没喝够，而是中医讲的，也许是脾虚，也许是肾虚，所以就得要补脾。补肾，好，所以你意思就是说，补脾呢，就是讲消化功能不好了，还有呢，就是跟水的排泄能力不太好了。那结果呢，细胞里头没有水可以用，细胞没有足够的水呢，或者肠子里头没有足够的水呢，结果假如肠子里没有足够的水，那大便就排不出去了，那这样子的话就很糟糕。所以呢，我们要补水，大概补什么地方水呢？例如有一个方子叫做增液汤，它就是补那个肠子的最后段的水，让这个水呢补足了，结果它就有足够多的液体来帮助排便。那哪些东西可以帮助补肾水呢？其实像是山药啦、熟地啦、天花粉啦、五味子啊等等，这些都可以帮你补足肾里头的水。什么时候该喝水呢？是要感觉到口渴就喝，就这么简单啊。另外呢，还有简单的判断的方法。当你上厕所的时候，看到自己的尿液颜色已经很淡很淡，淡到一点黄色都没有，就是清水了，那这就表示说你喝水喝太多了呀。可是假如说你看到你的尿液颜色竟然的好深哦，甚至于偏咖啡色了，这个就表示说你喝水喝的太少了，就一定要多喝一点水了呀，对不对？好，这其实讲的我们在读生理学的时候都可以读到的一件事情，就是在我们身体呢有一个叫做压力探测器。这个压力探测器或者压力接受器在哪里呢？在主动脉弓这个地方啊，它能够探测到血液里头的那个压力。血液压力太高，意思就是太浓，那就会发出警讯了。等它的这个压力太低，也就是血液太稀，它也会发出警讯，就让你该多喝点水或该不喝水，甚至于把尿排出去。这样子就是我们生理上面的最基本的调节水多或少的一个能力。可是假如一个人他肾脏不好的话呢，这些个功能就开始发生问题，所以我们还得要把肾给调节好。当然了，这是后话。掌握4个喝水的技巧很重要。1. 温开水是最好的饮料，与体温接近，不会造成负担。第2，喝水呢养生，含一含再喝，可以使水温跟体温接近了，不会过分的冷，也不会过分的热，这也是戒除口干舌燥还有口臭的好方法哦。第3，纯净水不要把它当作主要的饮用水，像是常常喝什么逆渗透水啦、蒸馏水，我不是说这些水不好啊，这些水呢要注意，就是常常饮用逆渗透水、蒸馏水、去离子水、去钙的水，这些都是太纯净的水了。这些纯水呢，它不是说不好，只能偶一喝之。但是呢，你常常喝、每天喝，那就有问题了。因为纯水怎么样？它没有足够的我们身体需要的那些矿物质啊。它像是这个刚刚成长的这个小孩啊，妈妈以为给他们喝纯水是最好的，因为这样干干净净的，里面又没细菌，又没有病毒，又没什么，反而呢减少了孩子吸收到足够的好的矿物质的机会。第4，大口大量喝冰水容易气喘，尤其是学生们运动打球之后身体很热，冰冰凉的饮水，哇，
哇，这个喝起来真过瘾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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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喝下去，就这样子灌，像灌祷告一样的灌啊，小心气团就会找上你。在30多年前啊，有一位小孩子，他是这样子，结果他们的医院里头呢，竟然给他判断是咳嗽，因为他也有一点点咳声。结果胸腔科的医生啊，怎么开药治疗都治不好，搞了差不多1、2个月下来。后来我就跟他说：“我说你看啊，《伤寒论》里头有这么一句话：发汗后饮水多必喘，以水灌之易喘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发了汗以后啊，也就是运动之类的啊，发了汗之后喝水喝得多，那个时候喝水呢是喝的冷水。他说必喘，必定会喘，而且呢以水灌之易喘，什么意思？拿水从头淋下来，淋得一身的这个，哎呀，真凉啊，真舒服啊，哎，这个也会喘。所以我们现在常常看到有小孩子喘，你别把它看成是很简单的事儿，它其实就是喝冰水、喝冷水太急了，或者是在热的时候冲冷水一下子冲下去得喘了，所以要好小心哦。别怀疑，白开水依旧是身体的最好朋友。水分充分了，就能够帮助运送营养物质到全身啊。水还能够帮助排便啊、代谢废物啊，还有调节体温。嘿，看看白开水是不是对身体很重要？所以，年轻的美眉或者帅哥，别轻忽了喝水的小动作。有许多朋友啊，这个时候会问：我每天都喝1杯饮料，这还不算喝水吗？算啊，但是那不是好的喝水方式哦。这你得看下去，由你自己判断好了。如果你已经习惯了每天1杯手摇饮料，没关系，我赞同。但是我更赞同你喝1杯手摇饮料，再喝1杯白开水，喝1杯手摇饮料，再喝1杯白开水，这样子就好了。加1味白开水会更好喝。因为很多人啊，他就是不喜欢喝白开水，因为喝白开水，他真的是觉得没猪没逼啊。拿饮料当水喝的朋友们，一开始啊，可能是没办法接受这种没有味道的白开水。我告诉你，可以在白开水里面加1、2滴柠檬汁，或者是根本就是切一片柠檬放进去，这样子的味道会好很多。你可以试试看。正常喝水有助改善便秘，天气冷啊，不太流汗啊，不觉得口渴啊，水喝得很少啊，也不太上厕所，发现便秘的人越来越多，大人小孩都有。水能帮助排便，也能够帮助排毒。水喝不够呢，不能代谢，人也会觉得越来越胖。所以记得渴了就得喝水。有一个网友分享说，以前啊皮肤总是粗糙的，容易长疹子，后来下决心每天早起的时候就喝1杯温开水，而且还会随身带着1瓶水，渴了就喝。最近呢，整个人就容光焕发，神采奕奕。有些医生会建议早晨起床后呢，就喝1杯温水，可以通便，可以润肠。对于常常受到便秘所苦的人，这是很好的方法。我是觉得啊，这也是因人而异，可喝可不喝，或者是你早上的时候呢，不是喝水，而是喝1杯粥，那也很好，对身体都不错啊。老人家呢，常常早上起来就会口很干，要喝1杯温开水解渴。这样子的话呢，这个可以很好，很容易上厕所，因为小便能够排出稀释血液啊，结果呢，循环也变好了，身体的毒素也没那么多了。可是建议啊，不要喝的太多，很多人喜欢一大早就喝它个500cc，倒不要，建议喝个200cc 左右就行了。下午上班没精神，喝杯白开水轻松提神。体内水分不够，容易让人疲劳，脑袋都变钝了。不但这样子，而且呢，体内缺水的话呢，还会觉得注意力不集中，记性也变得不好了，反应很慢，而且呢，情绪也变得不好。所以呢，正在上班的你，让工作更有效率，来杯白开水吧，有助头脑清晰敏捷。适度喝水有益健康，能降低膀胱发炎，替女性朋友们预防泌尿道感染啦，降低大家的结石的风险啦，而且水能够把身体不需要的物质溶解排出体外。提醒自己适量喝水，走进办公室以后啊，马上倒它个500cc 的水放在桌上，眼睛看得到，随手可以拿到，觉得口渴呢就喝啊。有许多的网友啊，他们在敲碗，希望我们可以聊一聊古人怎么谈水。嘿，这很有意思啊！我们来谈一谈古人啊，他们对水的研究啊，绝对的不会比我们现代人差。我们来看看古时候的人呢，认为水的种类啊都有不同的药性，不同的水就有不同的药性。
在上面的叫天水啊，就是例如雨啊、露啊、霜啊、雪啊。在地上的水呢，就叫地水。地水有30种，天水有13种。这地水呢，就是河呀、海呀、井水呀、泉水呀等等，这些都是地上的水。它们怎么样呢？它是不管怎样的一个状况，它都有它自己的特性，有的甘淡，有的咸苦，它每一个味道不一样，所以呢，它进入身体也不一样。而我们今天呢，把这个水啊拿来介绍几种。假如说你觉得听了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底下留言再加1。我们之后呢就会陆续的给大家介绍不同的水。我们先谈一个雨水。现代许多的夫妻少年夫妻刚结婚以后还并不想说马上立刻有孩子，是吧？可是呢，到了后来，哟，糟糕了，不能够生小孩了，那这很麻烦。于是呢，在漫漫的求子路上，非常辛苦的打拼呢，又打针，又吃药，又什么，试试看好不好？这个我不跟你说的准啊，试试看，叫做立春雨水。在《本草纲目》里头记载，他说，假如说这个夫妇不能够生育，夫妇各饮一杯立春雨水。2022年的立春呢，就是2月4日。好，就这个阳历阳历2月4日啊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假如说刚好那天下雨，马上拿一个杯子去接2杯水接2杯水呢，这夫妇各饮1杯，然后入房。他说这样子就会有孕，试试看好吗？再来讲一个水，这个水呢叫甘蓝水。那这个甘蓝水其实它也可以拿来治失眠。这个甘蓝水是怎么样得到的呢？是这样的，很远很远流下来的水叫千里水。这个千里水呢，你舀一大盆来，然后呢拿个勺子，把这个水呢舀起来，然后呢放高。滴下来的这个水呢，在水桶里头会往上这样喷上喷上的这个水珠子，你拿一个勺子来把这个水珠子给舀起来。这个水珠子5、6千颗都可以，把它都拿起来。这个水就叫做甘蓝水。这甘蓝水古时候的人说，它这个水呢是没有力的水。所谓没有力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因为它是第一千里流过来的水已经没力了，然后再经过这样子勺子这样子打，然后跳上来的水芯子，把这个水芯珠子呢拿起来的，这个水呢更没有力。没有力的水就不伤害我们的身体，不让我们的身体有那种兴奋的感觉，所以你看拿来治失眠就很好。他说把这个水呢煮沸了来喝，每天喝1小杯就可以治失眠，让人可以一觉睡到天亮。哇，假如说失眠久了的人，你可以试试看。今天的内容就说到这个地方。喜欢我的节目吗？如果喜欢，记得按订阅，并且加上小铃铛。另外呢，欢迎大家加入我的脸书、IG 或者是 Podcast 频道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